赶快在奶奶来之前吃掉。跟奶奶吃啊。啊。跟奶奶吃啊。没有你吃啊，因为怕被奶奶念。是 NBA 总冠军赛的第四场比赛，好紧张哦！到底勇士队呢会不会今天就赢到总冠军？待会呢就马上回奶奶家，跟丁丁一起来看球赛，因为你知道球赛就是越多人越好看。嗨，爷爷。Good morning. Hey yo. What's up, Peter? 会赢吗？啊？会赢吗 ？Of course. 一百分。一百分。你有看一个 news 吗？差一场比赛差$20,000,000。真的？ Yeah. No. 他们少赚$20,000,000，如果这场赢的话。No. 他们会赢，干嘛不赢啊？ 16-0. 他们可以赚钱，干嘛不赚钱？然后电影已经赚那么多钱，还要更多钱干嘛？送给我。我买了一个 lottery， 好，今天赢了就7倍，因为我买4-0， okay, 已经3-0了。It's gonna be 4-0。啊哈。你买多少钱？我买300块。300×7倍，2000亿哦。对。对啊，那一定赢啊，今天的。只有300块，你怎么只有300块啊？放1000。No， 很难，4-0哎。对啊，4-0啊，他们就今天就一定会赢啊。啊，我怎么知道他会4-0 ？Oh my god，Peter， 怎么一定会4-0啊 ？No， 那几率太低了。好，希望今天可以7倍，7倍。Has it stripped? Here comes Jefferson. James inside on a gorgeous feed. 第一节打完，现在输16分、啊，超多犯规的。他们一节就罚了20球，太夸张了。50分有20分用罚球，破纪录啦！骑士队已经得到80几分了，太扯了。好，现在差19分，还有机会吗 ？No. Yes. Yes.No, as yes. Yes. Don't worry, Peter. Don't worry. Peter. No, I'm not worried. Okay, I'm not worried either. Cleveland is still alive as Golden State's quest for playoff perfection comes to an end tonight. And goodbye. Game 5, don't come to game 5. Okay, 输了。现在准备要回去月子中心找苏珊了。输超惨的。我的2000块飞掉啦！好啦，反正本来就没有抱太大的期望，现在赶快回去找苏珊，因为我妈呢还有奶奶，待会好像也都会过去。哇哦，超烫的，太烫了，我回去应该火烧屁股吧，屁股应该先烧焦吧，太烫了。这家的霸王超好吃的。这已经是我这几天来第二次吃了，我超爱吃这家，然后刚好我自己又在这边坐月子，可以一直吃，太爽了。嗨，奶奶嘞？奶奶还没来。我10点去接她。嗯我们都不敢吃蚵仔，所以婆婆来帮媳妇吃月子餐。谢谢，谢谢。你们吃这个蚵仔，我跟苏珊都不敢吃那个蚵仔。我有一个世界上最好的婆婆。谢谢，帮忙吃一次，不然浪费。赶快在奶奶来之前吃掉。跟奶奶吃啊。啊？跟奶奶吃啊？没有你吃啊，因为奶奶怕被奶奶念。啊，这来的。你给个。这来看你呢，耳朵长得好好。对啊，哦，耳朵很大。鼻子好挺。啊，
姑姑跟姑爹也来看，可惜因为他还在观察，所以看不到。Sorry， 下次有机会再来。没问题。好，刚奶奶有去看。好可爱。长得一样吗？跟前几天？更帅。更帅。像爸爸。像爸爸。拜拜。拜拜。哦，大便，你尿对吗？不哎，哇，你边吸边的、啊，刚才刚在换尿。这边啊，这是应该的事。原本呢，我们打算是要全部都清胃的，但是呢 ，Cody 好像有点不太肯吃。医生说他的嘴巴其实现在太小了，他还吸吮的那个反应还不够，所以他不肯清胃。再加上他这样子动作一直重复，你知道一个动作重复久了，一直不成功，那真的是很烦。所以呢，他就很烦，他就不喜欢清胃，所以他现在几乎都平胃了。对啊，所以我们现在可能就会放弃全清胃，平胃也 OK 啦。就是还是要喝母奶啦，我觉得最希望就是这个，但还好我有。给他喝母奶，但是用平胃，好不好？用平胃的话吃超快的，就是去一下喝完。所以呢，问题就来了，因为我们当初呢是想要清胃，我们就没有买奶瓶，然后也没有买吸奶器。于是呢，我们就压到最后的最后，就是现在，现在必须要买了。那我想要买的是美乐的自由机，他说那台其实用起来还算蛮不错的，所以呢，我们应该会买那台。那呢是月子中心借我们的吸乳器，那它应该是医药用的，它也是美乐的。那奶瓶的部分呢，原本想要买那个 Beta 的奶瓶，就是可以防胀气的。那因为台湾卖太贵了，所以如果之后有去日本玩啊，再去买好了。今天是动子趴，好想在现场哦，超嗨的，人超多的，我觉得应该有机会破15000或16000。等到 Cody 大一点的时候再带他去看，一定很好玩。不知道他会不会跟着一起跳舞，好有趣哦！现在想到那个画面。新的成就达成了。我以后应该可以很长，边剪影片边抱小孩哦，哭了哭了，没事没事，新成就好像还不赖，边工作边照顾小孩，好，继续剪影片。